这跟他生死没有关系了哈，这故事只有一个那个，就是说他被告了这个事情，这是另外一个，啊，好，这里面就讲到欧绪弗洛这个人啊，他控告他的父亲过失杀人，这父亲到底为什么过失杀人？简单来讲，就是有一个他们家的雇工啊，说一名雇工在那个地方干活，有一天他喝醉了酒，就跟家奴方争执，圣徒之下割断了家奴的喉咙。所以雇工把家奴给杀了，喝酒以后啊，他的父亲呢就把他捆绑起来，扔在沟里面，然后派人去雅典问这巫师，那这事应该怎么处理？他杀了人，对吧？那没想到呢，被捆绑起来的杀人凶手啊，就死了也没关系，所以父亲就不在意，事情就发生了。因为饥寒交迫的结果，加上手镣脚就手脚被绑起来，所以派人去，那个人去了，回来还没回来他就死了，那个被丢在沟渠里的人。然后我就控告我的父亲杀人，儿子就控告父亲杀人。这个呢，要讲的是西洋人的观点，跟至少从这个例子来看，中国人啊，在孔子里面讲说，社公就说吾党有职公者。我们的地方社公大概在楚国，现在武汉附近，说我们那地方的人很直啊啊，那个其父攘羊，其子正直，他爸偷了别人的羊，他都会去告到官府去的。孔子呢，其依然以为不可啊。孔子说，吾党之职者异于士啊，父为子隐，子为父隐，就这个事情你做儿子的不该你做啊，亲子之间有一个互相为自己的做的坏事有隐的这个应该这样做的啊。结果这是一个对照，很重要的一个对照，我只是要强调这一点。中国人认为亲恩是不能伤的，因为这不是你的工作，那不是说不守法哈，说这个该由谁负责司法，要由他来办这件事情。在孟子里面有一个故事，孟子有一个学生叫陶应，陶子的陶，应该的应啊，陶应或者叫陶应。陶应就问说，舜的爸爸如果犯法，舜该怎么办？这是个假想的问题，这问题问得非常好。孟子的大概意思就是说啊，这个舜呢该弃天下如敝屣，就不要再主管天下的事情了，就带背着他爸爸逃到北海，逃到那四荒之地去，然后呢这个该由司法人去追，不是他把他爸爸绑下来然后大义灭亲。孔孟都不相信大义灭亲这件事情，不能灭亲啊，所以这是一个很不一样。但是后来中华文化的发展就出现大义灭亲这个成语啊，所以这是一个很大的转变。在孔子说其父攘羊，其子正直，是父为子隐，子为父隐，是对的。然后在孟子说尧，那舜就应该，他爸犯的错是他爸的错，确实犯了法，但他应该把他爸背走，这是做儿子的责任啊。这是一个角色跟这个角色行为之间的问题，这是一个角色冲突的问题啊。所以这段大概是讲这个啊。文字的柏拉图全集这很好念，都是一堆有趣的故事啊，还有趣的思维，你可以有机会我觉得找几篇来看一下啊。因为这是讲圣哲社会学，所以会讲那个apology 这篇。如果是你不因为什么特殊目的，我建议大家去念 symposium， 就是会影片啊，讲到性别的问题，我觉得非常的精彩，这样啊。我在爱情历史社会学里面讲过，这是我新的那本书里面会引用到的一个故事啊。我新的书大概把我那个课程摘了十五六个故事啊，在里面分析一下，因为有些人不会上，没上过的课嘛，但看看古今中外爱情思想跟爱情故事也是蛮有趣的啊。所以这段大概就是这样的意思啊。对了，苏格拉底质疑了啊孔子的类似看法，对，就这样啊。好，所以苏格拉底就教完了啊，下礼拜就讲耶稣啊。如果你信教，我希望你抱着开放的心情啊。如果你不信教，我相信你学完以后你可能知道的比信教人还要多啊，这是我可以给你的保证啊。